大家早安，今天是日本的第三天，我们要去箱根。今天比昨天冷了一点，然后天气也稍微变得比较阴了。希望箱根会是好天气。我们今天真的蛮赶的，如果要去箱根的话，还要提早做准备，真的很远。这条街呢，就是箱根出来的箱根站附近，然后这边就可以买一些伴手礼。他们本地的观光客也很多哎。对啊，好可爱哟、喔！箱根才有的鸡蛋糕，我要一份。要不要先吃？好。它上面有个泡汤的图案。哦，它有，它里面有包东西，好像绿豆，绿豆泥。那我觉得这有点偏甜腻。比较就是属于一般的小吃。从现在开始买东西，我们就一个三个人分。好，我想要 espresso， 好可爱哦。OK， 它最有特色就是它挤得很像那个可爱扁扁。它很好，要给我们三个。好吃，满满的 espresso 的味道，这是好吃的。嗯，来吃看看。哦，好吃啊。嗯。它其实也蛮像提拉米苏的，提拉米苏下面的那个蛋糕的味道，咖啡味还是。真的很像在校外教学。等一下。你一下子有没有闻到温泉的味道？有硫磺味，满满硫磺味。而且我觉得我们这次有点小不幸，刚在搭车的时候发现下雨了，我们看不到富士山了。它下的那个有点像是冰线的东西，对，而不完全是雨。它的风如果大的话，它那个冰线会往上吹。没有富士山，有一点点的雪也好。我的头发都是冰的。好冷哦，可以说一下没有看到富士山，但看到雪的感受怎么样？也是不错啊。我算是第二次看到雪，我第一次看到雪已经没有什么印象，第二次看到雪它落下来的那个结晶真的是六角形的，对啊，很酷哎。准备换我们喽，真的非常的冷，我很想在上面买一杯咖啡喝。我一直咖喱笋。这是我们在 Klook 买的箱根周游券，所以我觉得真的好好用。对啊，疯狂的 pass。其实现在蛮大的，这边可以拍暮光之城吗？冬天看他们的山啊，都紫紫的，红红灰灰的。底下有点恐怖。啊 ！Oh my gosh！ 这里是不是你人生中来过最冷的地方？我觉得应该是，因为这里比较湿。嗯。就那个冷，就是我在台北吗？有点就是刺骨。好像石门水库，石门类真的它是类石门水库。那在搭船之前呢，我们在卢兹湖下面的咖啡厅吃东西，室友点了一个鸡排饭，然后我的话是蛋包饭咖喱，我觉得看起来很好吃哦。对啊，我们就边吃，边欣赏湖景。然后那个船大家有看到吗？亮亮的这个，那种船慢慢驶来了，海贼船。哦，你可以随便坐吗？上面应该不会还有餐厅吧？蛮大的哎、欸。边都被坐了，还是前面那个沙发坐？那是花钱的吧？哦，是哦。好的，有鉴于我们刚刚在一般船舱没有位置，我们就花了一点点钱升级，升级的沙发区。我们一个人呢是多加480块日元，就坐到了比较高级的区域。对，480块日元换算台币也才100。不到100，对啊，所以我觉得蛮划算的，可以买一下。嗯，不然像我们刚刚吃完饭才上来就比较晚了，基本上一般船舱那边就没有什么靠窗的位置了，就是一定要花这个钱，就是直接来坐位置是最划算的，不然就是你要早一点去排队。
现在是差不多5:30左右，然后我们从鸟居回到了香根汤本，在泡这附近一家蛮有名的汤屋，但这条路也太黑了吧。早就打烊了，所以根本就不晚。对，而且这边真的是很早打烊。我们刚刚买浪漫特快的时候，最后一班车竟然是7:50，哎，太早了吧？他们的套路就是像那种，现在搭的那个电车也蛮有的，神隐少女里面那几车。哦，有，哎、欸，很重那种汤泉的味道，香根汤寮，他们的接驳车，待会我们也可以坐接驳车回去。来这边泡汤啊！如果你有 free pass 卡就可以打折哦。今天是3个大众池，然后我们有猪浴袍，一件是450块。Public bath and shower。这里真的很大哎、欸。我还有想一件事，就是想说，那个就是瘦美的，可以吗？那雪人跟我们分享一下你刚才泡汤的心得。我刚才泡完了，在里面有点迷路，然后我就没有穿衣服，但是我有穿那个浴袍。还好我有穿浴袍，我不小心走出来。还好我有穿浴袍，我里面是裸体耶、欸。你也太尴尬了吧？那你有看到很多女生直接当下脱衣服吗？里面都是当直接脱衣服，我有点冲击、欸。对啊，就全部脱到光光，对不对？光的，而且。几乎是年轻的女生、欸、真的对啊，你在那边跟我讲说都是阿嬷。整体我觉得这家汤屋的体验是真的很棒的，所以非常推荐大家来泡汤。如果你们是要泡私人汤屋的话，要记得预约。那我们就要回去咯，拜拜。我们现在人在的位置在勾拉面，现在是刚11:00，店门刚开，就已经很多人在排队了。我们刚才在那边自以为，哎、欸，我们时间大刚刚好、欸，哎，我们搞的是第一组，太小看他们了。结果巷子一出来，哎、欸，比现在还要长。因为很多人吃过，所以应该是蛮有名的。有鉴于呢，我们等了非常的久，所以我们3个人点超多。我们点的是3号鸡排汤松露拉面，4号鸡排汤酱油松露拉面，5号特制，其实特制是什么？我根本不知道，乱点的。10号特制鸡脊牛肝菌蓉酱油沾面，然后我们又点了一个12号鸡叉烧奶油饭，感觉超好吃。有信心吃得完吗？你们两个不说你们会吃？对，我们会吃。那我很有信心。刚刚吃完了勾拉面，真的好好吃哦！我真的惊艳呢，我真的非常惊艳。它最好吃的是它的那个汤，它的汤是很浓郁的，而且味道也刚刚好，不会太咸，也不会太甜。可能是我唯一一个在日本可以喝完那个汤的拉面。做的很好吃的都是会把那个味蕾调得很刚好，你不会吃完就觉得好像负担很重这样子。那就大家如果来排队的话，一定要点它的那个葱。葱我觉得可以2个人点一份。白饭原本那个在网络上面看的时候，其实很期待饭，然后铺一层鸡肉，再铺一个奶油，最后再淋酱油，全部拌在一起。喜欢奶油饭的人可能会很喜欢。如果你喜欢吃沾面的话，它的沾面我觉得也不错，它的面体也是弄得蛮、哦、对，沾面的面体跟拉面蛮有弹性一样。对，沾面比较 Q。胃口比较大的人啊，你可以来点加面，它加面只要100日元，大概台币20块而已、嗯，感觉会吃到。我觉得这餐算是蛮平价的。嗯，然后又米其林这么好吃，棒棒，要来，要提早半小时来。今天早上我们来吃麦当劳的早餐。因为麦当劳基本上跟台湾都差不多，然后他们也有松饼，这是他们的领餐牌，好大一个，它的薯饼比台湾的还要厚，它在台湾看起来比较好吃。你薯饼本身是这样？好的，还蛮好吃的，这牛排蛮好吃的。我现在在青城白楼的 Blue Bottle， 青城白楼的 Blue Bottle 是第一家 Blue Bottle 的店。今天的 Special Latte 喝起来是有一点香料味。再来我还点了一个，因为我在图片上看起来很可爱，所以就点了芝士，不知道它是什么东西。好多层次，嗯，它有4层哎，这感觉是栗子泥，嗯，下面就是香草冰淇淋的样子，对。然后这个地方呢，我觉得它是很松很松的威化饼，它饼干那一层很松哎、欸，就吃进去咬一咬就会化掉。其实它甜度来说，我觉得算蛮刚好的。
它丢了栗子，先在里面增加了它整个蛋糕的口感，还不错。那这也是期间限定的，所以下次来不一定会。我们现在人在芝公园站，在芝公园这边啊，就有很多的枫叶跟银杏，然后最重要的是呢，后面有非常清楚的东京铁塔。然后我们现在是要走过去看草间弥生跟 LV 合作的一些装置艺术，然后还有一些虚拟的城市可以玩。这边真的很舒服哎，银杏超级无敌漂亮的，我头上这个有点像棉花糖。这，好像从那边进去。比较高纬度的地方真的蛮适合野餐的，嗯，它的太阳都很斜，然后不会很斜。现在气温是9度10度，我们其实在它的大太阳底下走还是蛮暖的，还会有点微热的感觉。这里是第二个区块，然后在这边呢就有很多的这种银色的小球，拍起来是蛮可爱的。今天有好多人来遛狗，东京铁塔就在后面，好漂亮，好可爱啊，好可爱啊。好大块啊！肉看起来太好吃了吧！哇，看起来太棒了吧！天哪！哎，哦，这个是沾面，来，哥哥，我沾了。看沾面好好吃的样子哦。你说担担面吗？对啊，担担面呢。哇，那个碎肉呢？哦，超多哎。超级多！大家都过来吃的。麦当劳。我们呢二访下北泽，然后一样来买一些二手衣物，很多划算的东西。然后比较特别的是，我们后面这间店，这间的话它是有点像是收藏品的古董店。然后璇璇在那边买了一个很酷的东西，要给大家看，是一个很复古的望远镜，真的，而且 它真的可以看很近哦。哎，它也可以调哎。对，你看它，它可以那个符合你的眼距，你自己调整。好可爱、哦。然后前面还可以，这边这个转一下还可以拉得更近，超酷的，好赞哦。它里面没有办法拍摄，但是里面真的很多东西都是那种60-70年代的小古物。觉得大家如果来下北泽的话，是可以来逛逛看。如果你是喜欢古物，然后比较复古的东西的话，应该爱死这里，可以挑到很多的宝物。哎，它里面是放的那种就是很法式的慵懒的那种音乐，你进去会以为是那个年轻人在古典，结果是一个很老很老的爷爷。那个爷爷人超级好的，虽然听不懂他在讲什么，但是因为刚才在问他能不能拍的时候，他跟我说了一大堆，虽然我听不太懂，但他非常慈祥。总之，大家来说可以来逛逛。哎呦，好，日文就是不懂嘛。